这四个小学生因为相信光，全都变成了自己喜欢的奥特曼。你最想变成哪个奥特曼呢？一起长按点赞三秒，就能变身成喜欢的奥特曼了。一，小学生优豆变身迪迦保护妈妈。直到三，城市突然亮起灯，字幕定格在默默出品和发行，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个字不量力的复读生，完不成金榜题名的是你，命不是彩铅，到时都不得决定，那么任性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。二，小学生田岛直人变身赛文破坏地球。想扰乱时差留在座位时空中。美丽人谁来安慰坏心情，十字路口闪烁不停的信号灯，有个人显然心事重重。三，小学生安武一变身迪迦保护人类文明。仰着头不要让眼泪失控，哪里有可以峰回路转的宿命，我不想听。我吹过你吹过的小学生日光父母变身迪迦拯救戴南。空气里弥漫着心痛，可我们最后在这座位时空中。